一个是我的亲爹，一个是我所爱的人，为什么要我夹在中间？为什么要我这么为难呢？明明，什么事啊，哥？我给你带样东西来。他要去周芷若，赵无忌真的要去周芷若了。明教教主的婚礼已是轰动武林，所以你是应该要知道的。妹妹，你现在该死心了吧？谁呀？是我，不悔。请进。不悔妹妹，有事吗？我看你灯还亮着，想来问问你要不要吃点东西啊？这么晚还吃东西啊？我这样帮六哥去煮点东西吃，你要是想吃的话呢，我就顺便帮你煮一点了。你呀，越来越像个贤妻良母了。无忌哥哥，你怎么也取笑我？我没这个意思，你这样子的变化，我应该是很开心的。那你到底想不想吃啊？自从小昭离开我回到波斯以后，我就习惯了。你会不会想小昭啊？会。他照顾我无微不至，他走后的那几天，我还真不习惯。那小昭喜欢你，你知道吗？你喜不喜欢他啊？无忌哥哥，我们虽然好久都没有在一起了，不过我还是希望我们可以像小时候那样，能够无话不谈。我想这一点我还没变吧。那好，我来问你，不过你可要跟我说心里话啊。小昭、周姑娘还有赵敏，这三个在你身边的女孩，你到底真心喜欢谁呀？你是不是从来都没有想过？我也知道，在这个时候不该说这个问题的。你要娶周姑娘，这已是定局，她是要陪伴你过下半辈子的。我只希望你千万不要三心二意啊。好啦，光顾着跟你聊天，我该去煮点吃的啦。小昭、周芷若、赵敏，我到底喜欢的是谁？算了，我去想他了，走一步算一步。我跟他经历了那么多的事，还有什么不了解他的？张无忌处理感情永远是被动的，永远是拖泥带水的。我必须替他做个决定。陈友谅，草民见过郡主。什么事情走得这么匆忙啊？啊，王爷交代草民去查明教叛军分据点的事情，已经有眉目了。我正要去回报王爷。金毛狮王谢逊是不是在你师父陈坤手中？据实以报。确实在师父手里。带我去见他。郡主，你不肯？草民不敢不答应。那就好。见完我爹之后，我在大门口等你。是。
高不高兴啊？什么？当新娘子啊？我不知道，只觉得心跳得好快。那就是兴奋高兴嘛。芷若姐姐，你能嫁给无忌哥哥，真的好有福气啊！哦，不能这么说，应该说你们两个都有福气。人家都说啊，当新娘子的女人最漂亮了，真的，一点都不假。芷若姐姐，你真的很漂亮哎。请。你看看，来，人才举报啊！恭喜啊！恭喜了！范有时，还在等什么？可以拜堂行礼了吗？啊！新郎新娘向后。一拜天地。且慢！大胆妖女，真是来闹场子，宰了他！对，我在王安寺被他整过，杀了赵敏，杀了他！且慢！今天是本教的教主和峨眉派掌门的大喜日子，赵姑娘来道喜就是我们的嘉宾，请各位看在峨眉派和本教的面子上，将往日的仇怨搁在一边，不要对赵姑娘无礼。韦父王，请放心，我今日是孤身而来，没有带什么帮手。你这个鬼丫头，鬼主意太多，我信不过你。我可要到外边去看看你带来多少人马。赵姑娘，请这边上座，回头在下敬姑娘3杯。我有几句话要跟张教主说，说完就走。丫头，无论如何，我也要阻止你闹场，免得一场好好的喜庆大事被你闹得狼狈不堪，满堂不还。错了，我是来救张无忌的。韦父王，我说的没错吧？我是一个人来的。你一个人没错，可是不知道你这个小丫头片子又想出什么坏主意。赵姑娘，今天是我明教的大喜日子，应当宾主敬礼，请你尊重，否则杨逍就只有失礼了。苦师傅，有人要对我动手，你帮不帮我啊？郡主，世上不如意之事十居八九，既已如此，也是勉强不来的。我偏要勉强，大丈夫恩怨分明，你欠我一条命，就该还我。张无忌，你身为明教的一教之主，说过的话算不算数？只要是我说过的话，张无忌绝对负责到底。好，那我问你，那日我救你于三侠和殷六侠的命，你答应为我做3件事，不得有违，你还记不记得？我们曾经谈过此事，那是私底下，我要你当着大家的面把话讲清楚。不错，我是答应了你做3件事，言定只需不违武林中侠义之道，我就遵从。借屠龙刀一关之事，虽然你做的不够道义，但这刀我看到了，虽然宝刀被盗，也不能怪你。这第1件事情算你已经办到了，现在我有第2件事情要你办。张无忌，在天下英雄豪杰面前，你可不能言而无信哦。你要我办什么事？赵姑娘，我们有约在先，无论你有什么事情要托奉教主，只要不违背我武林道义，别说教主会答应，
我们武林上下都会协妥。但是，现在是我教主和新夫人参拜天地的美景良辰，一切事情都请搁在一边，务请多言阻挠。这件事情对我很重要，片刻也耽误不得。杨作事。第二件事，今天你不得与周芷若拜堂成亲。什么？你刚才讲得很清楚，难道承诺过的话不算数吗？咱们严明在先，不得违背侠义之道。我和周姑娘既有夫妇之约，我若依你之言，便是了违背这个义字。义字当头，所以你的第二件事，我可以不做。这么说，我说的第二件事情，你不肯依诺言答应我了？赵姑娘，如今事已如此，木已成舟，你还是一切都看开些吧。我张无忌是一个村野匹夫，不配，不配。赵姑娘，请回。你看清楚这是什么吗？这是我。如果我说我提的第二件事情你不肯依，全由得你。对不起，打扰各位了。赵姑娘，赵姑娘，赵姑娘，且留步。你要么就留下来，要不就回去和你的新娘子成亲。男子汉别犹豫不决，到时候别遗憾终生。赵姑娘且慢，一切从长计议。好，那我依你。今日不成婚。决定了。无忌，师公，容无忌日后解释。芷若，你从何处学得如此厉害精妙的武功啊？张无忌，赵敏如此逼你，你还护着他？芷若，我问你，你真的要舍我而去吗？芷若，请你谅解我的苦衷，咱俩婚姻之约，张无忌绝无反悔，只是稍迟数日。不必了，我警告你，今日你只要踏出这大门一步，就不必再来找我。芷若，张无忌，出了光明顶你就不要后悔。芷若，义父对我恩重如山，请你原谅我。好个张无忌！各位，你们亲眼所见是张无忌负我，非我负他。从今日起，周芷若和姓张的恩断义绝。芷若姑娘，我那无忌孩儿不是忘恩负义的糊涂人，
我想他这样做一定有他这样做的道理。我应天正说一句公道话，拜堂成亲是迟早的事，你不会只在乎今天吧？等无忌回来以后，我一定让他向你磕头赔罪。张无忌纵然有天大的理由，也不该当场弃婚，随赵敏而去。这侮辱对于我有胜千刀万剐、万箭穿心之痛。我周芷若不学今日之辱，有如此诛。这还是太深厚了。赵敏，赵敏，你还是来了。为了你，我当着天下英雄弃芷若而不顾，你还想怎么样？你真的是为了我吗？我义父在哪里？你赶快告诉我，义父在哪里啊？你义父谢世王给成坤抓走了。成坤？我不信。你既然可以为这黄头发抛掉了喜堂，就表示你相信我。成坤武功极高，计谋又深，义父和他仇深似海，要是真的落入成坤手里，凶险不可言喻啊！赵郡主，我求你告诉我义父的下落吧。我如果告诉你义父的行踪，你肯定丢下我不管去救你义父，对吗？不会的，我不会这么无情无义的。你会为你义父丢下你如花似玉的新娘子，更何况是我啊！赵敏，我答应你，只要我不死，我肯定带你去救你义父。我以我义父的生命为重，我已经万分的对不起芷若了。你千万不要害我做一个不义之人，受天下人的唾骂啊！赵敏，爹，光明左右使者和伪父王吴散人亲自送所有宾客下山。爹，太过分了，连话都不说一声，弃在场所有的人于不顾，居然跟那个妖女走了。这不但伤了峨眉明教两家的和气，更是让天下人耻笑我们。无忌这孩子是做的有点过火了，他是教主，但明教人嘴里不说，但是每个人都骂在心里啊。你要想办法找到他，把他带到这儿来，别人管不了他，我这个做外公的还是有资格教训他的。是，爹。芷若是峨眉弟子，如何会使这般阴毒的功夫？他出招凌厉狠辣，更胜于灭绝师太，那是什么缘故？眼前若不救他，赵敏肯定毒发身死，那义父的下落就无从得知了。可惜我身上没有疗毒的药品，只能去找些去毒的草药了。教主夫人回来了。哼，奇怪了，人说嫁夫随夫，我们的教主夫人不在明教光明顶上，反而回小小的峨眉派来干什么呀？你好事不出门，坏事传千里。光明顶上二女争夫，血溅华堂，整个江湖都传遍了。
更丢人的是，新郎官跟人跑了。你闭嘴！我实话实说，难道说错了？我说到你的痛处了，对不对？丁敏君，你一向不服我，处处与我为难。今天我就拿你开刀。哼，上次我是因为一时疏忽才输给你的，这次，师妹，不要！师姐，师父尸骨未寒，我们师姐妹不能内讧啊。是啊，师妹，此时此刻我们应该团结才是啊。现在的周芷若，不再是从前那个任人欺负的小师妹了。今天我正式宣布接任峨眉派掌门。你们有不服气的，尽管站出来。好，你们现在没意见，今后也不准多说一句，否则以门规处置。参见掌门人。参见掌门人。那好，我来问你，不过你要跟我说心里话啊。小昭、周姑娘，还有赵敏这3个在你身边的女孩，你到底真正喜欢谁呀？虽然一再的设计我，可钟其久其实都在帮我的忙，甚至还曾经以身救我。赵敏啊赵敏，我承认，我曾经很喜欢你，可是你对珠儿残忍的手段，我是永远无法原谅你的。我必须对赵敏狠下心肠，否则就万劫不复了。可是赵敏千万不能死，不然我永远无法知道义父的下落。我的突兀行为一定会引起光明顶上的动乱，尤其是芷若。想想真对不起他。找到义父后，定要前往峨眉金顶登门致歉。相信芷若了解原因后，定会原谅我的。师父，徒儿知错了，因为我违背您的意愿，几乎受到张无忌的莫大羞辱。徒儿知错了，3叩首，跟您认错。师父，我一定会让峨眉派成为武林的第1大门派，跟明教势不两立。您老人家的遗愿，我一定会完成。
智若师妹以前不是这个样子的。不管怎么讲，我们姐妹都应该共同努力的。哎，这说起来容易啊，做起来可就难了。智若师妹不知道练了什么武功，高得深不可测啊。最叫人百思不解的是，她整个人都变了，又阴又狠又毒。想起她的样子来啊，就叫人打心底里发寒，真是可怕。哼，她现在武功是比我强，我面服心不服，暂且认了。我告诉你们，等我弄清楚这是怎么回事以后，看我不宰了他！芷若，我敢说，就不怕你知道，你想接任掌门，那就得让众师姐妹服气。不管怎么说，峨眉派也算是名门正派。你那样子学的是邪门武功，那就有辱峨眉。芷若师妹，我知道，你们很想知道其中的原因。本来我就是准备告诉你们的，这件事要从在万安寺说起。师父把掌门之位传给我之时，告诉我一个关于倚天剑和屠龙刀的秘密。你得到屠龙刀和倚天剑以后，找到秘籍所在，一手执刀，一手持剑，运足你的内力，将刀剑相着，致使宝刀宝剑将同时折断。你从刀身和剑刃里取出秘籍，这是得到秘籍的唯一法门。此时，那宝刀宝剑也就会同时折断。你记住了吗？芷若师妹，那么你学的武功就是九阴真经。这是当年郭靖大侠夫妇传给本派郭襄祖师的不传之秘。我是奉师父之命，由倚天剑之中取得九阴真经，所学的是本派遗失的武功，正统的峨眉武学。那你怎么同时得到倚天剑和屠龙刀的？这个你就没有必要追根究底了。我周芷若没有半点私心，为的都是完成师父的遗愿。你们现在还有什么疑问吗？好，我有一件事情要宣布。师父临终之前交代，他生前有2大遗愿，第一是驱除援兵，光复汉家山河；第二是我峨眉派武功领袖群伦，成为中原武林第1大门派。现在为了完成第一件事，你们通令所有峨眉弟子在最短时间之内找到宋青书。宋青书，听说他是武当的叛徒啊。芷若师妹，我想你该改个称呼了吧？是，掌门人。我找宋青书的理由你们没必要知道，立即着手去做。是。郡主，我还活着。你觉得怎么样？肩膀好痛啊，全身无力。这周芷若的武功怎么这么厉害啊？你知不知道他这是什么武功啊？让我看看你的伤口。怎么样？临时抓的药草，药性太慢了，不足以去毒。我看痊愈恐怕需要一段时间。我现在什么都没有，时间倒是多得很。不行，我心念义父，还有光明顶上的乱局需要等我去收拾，我没有那么多时间了。你
干嘛？先是脚，再是剑，你真是我的冤家。你这样好的比较快。张公子，这事情的原委你都清楚了吗？你指什么原委？这个周芷若，她是个名门正派，怎么可能会这种阴险的邪门武功？这我也想不通，不知道谁教她的。你可知这武功的名称？黑色的爪印，也不是我外公的鹰爪功啊。说实话，我并不清楚。啊，对了，我义父为什么会落在陈坤的手里？现在人在哪里？我破坏你的洞房花烛，你会不会怪我？你带我去找义父了？我现在身负重伤，你忍心叫我跟你走那么长的路吗？我义父在那屋里面。你不会是诈？你都跟我来了，没有理由不相信我。是陈友谅带我来这儿的，我亲眼见到谢狮王被锁在那个屋里面。哎，慢，我先进去。程师傅，程师傅，是我，你在不在啊？程师傅，义父。赵明，你又骗我，你又欺骗我！我没有，谢逊明明在这儿的。你真是烈性不改。赵明，你听清楚了，我今天放你最后一马，从今在这世道上，最好不要让我碰上。你听我解释啊！围起来！从头到尾，你都在设计我。我没有。事实都摆在眼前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你挟持我，这样你就可以安然离去。不需要。张无忌，从这一刻开始，我张无忌不会再欠你一份人情。生死由命，富贵在天。张无忌，哥，停！陈友谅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我妹妹也在这儿。回世子，草民只负责布尔抓张无忌这只鳖，至于郡主怎会在此，那就不在草民的能力范围之内。哼，陈友谅，我一直认定他不是个简单的人物，没想到他和陈坤师徒俩联合利用我布下圈套。现在你该明白了吧？你不需要跟我道歉，我不接受啊。陈友谅，金毛狮王谢逊呢？师傅带走了。带去哪儿了？这就要问我师傅了。陈友谅，哎，郡主，你可知道，师傅的行踪一向是捉摸不定。再说，师傅想干什么，从来也没有人知道。陈友谅说的倒是实话，我跟陈坤那么近，都不清楚陈师傅脑袋里想的是些什么。妹妹，你肩膀受了伤，是不是张无忌挟持你啊？不，挟持我？不，张无忌，我说的话不会收回。哎呀，你怎么脑袋跟个石头一样？走。世子为什么放走张无忌？哎，你跟你哥哥说些什么？他怎么会放我走啊？哎，你休息一下吧。哎呀，不要碰我啦！让我看看你的伤口。不要，我最好毒发病死。
趁了你的心。你还在生气啊？你这么不相信我，冤枉我，我干嘛要给你好脸色看？喂，叫我？这里就我们2个人，我不叫你，我叫鬼啊？什么事啊？你真是根木头哎！你对我做了这些事情，你还面无愧色，冤枉了我也不给我道歉。我有这个心呐，只是怕我一开口啊，你一句顶回来，我下不了台。你过来。你过来。你知不知道我跟我哥说了什么？我说我有了身孕，怀了你的孩子。你说什么？我跟我哥说我有了你的骨肉，他要是杀了你，我也活不下去了，那就是一死3命。他没办法跟我爹交代，所以就只好放了你了。你为什么要这么说？我为了你，我觉得值得啊。接下来该怎么做？什么怎么做？你要怎么找谢狮王啊？这回我不找了。你不找谢狮王啦？当年我义父为了找陈坤不择手段，把整个武林搅得腥风血雨，结果也没把陈坤逼出来。我想我再怎么找他，只怕是徒劳无功，白费力气罢了。与其如此，那还不如以逸待劳，等他来找我。你认为陈坤会主动来找你？经过今天的事情以后，我认为他会。他的目的是颠覆明教，对付我。我义父在他手上是一张王牌，陈坤只会尽力的去对我义父好，希望他长命百岁，不会害他。怎么这样看着我？你变聪明了，我对你另眼相看。哼，走了。去哪儿？回光明顶啊。外公，我带赵敏回光明顶，就要保他不受任何伤害。你是一教之主，千不该万不该，不该做出这种糊涂事，让天下人耻笑我们明教。外公，我相信其他的人也和外公一样对我的所为不满。其实无忌也有苦衷啊。这是我义父金毛狮王的头发，他是来警告我，陈坤要对我义父不利。外公，当时我心念义父安危，我不能不跟赵明走。可以说你是狮王一手带大的，你和他情如父子，尤其是你爹娘去世以后，他也算是你最亲近的人，这我能理解你。但是你应该当场把话说清楚啊！外公，你清楚，当场的宾客不是跟义父有仇，就是觊觎义父的屠龙刀，我怎可以说出缘由，把义父置于险境中呢？好，这件事算我错怪你了，我会和其他人把这件事解释清楚的。对了，怎么不见光明使者还有其他人呢？他们现在全都赶往亳州支持朱元璋去了。朱元璋告急？是啊，汝阳王就是他老爹亲自披挂上阵，带大兵围攻亳州。我为了等你才留下来的。现在我也要赶往亳州去了。对了，我认为你应该去一趟峨眉金鼎，当面跟周芷若赔个罪，道个歉。我会的。站住！别过来！别过来！别过来！都别动！别动！宋庆书，你这个叛徒，害得丐帮
名誉扫地，帮主对你下达了追杀令。横竖一死，我宋青书今天跟你们拼了！哎！峨眉派新任掌门人保宋青书一命，要我们带他回峨眉去。宋青书是丐帮的叛徒，宋青书是我们峨眉派要的人。这么说，你们峨眉派要与我们丐帮为敌了？除非情势所逼。哎！谁都不许动，要不然我一剑杀了他！都别动！让开！让开！跟着，走！哎呦！无忌哥哥，不回妹妹，你没有随殷六叔回武当？走到半路，想想还是来看看你。师公他们一定不谅解我吧？每个人都责怪你，要不是我在山下碰到白眉鹰王，他告诉了其中的原委，我到现在都还怪你呢。谢谢你。